为什么要严格戴好口罩？看看这个男人，他感染了最新型流感病毒，一声咳嗽，无数飞沫夹杂在空气中。药店的老板、一旁的妇女儿童，还有迎面走来的女学生，全都不经意地吸入口中。3个感染源又开始了下一波扩散。药店老板在公交车上发病，一车人无一幸免。女学生在教室打个喷嚏，飞沫传遍整个班级。还有那个小朋友所在的幼儿园也彻底沦陷，1传10，10传100，越来越多的人感染病毒。而最开始药店的那个男人病情开始恶化，他口吐鲜血，被送到抢救室，不到10分钟就宣布死亡。而这一切的厄运都要追溯到昨天晚上他打开的集装箱，里面装载的是东南亚的偷渡客，但由于路程遥远，再加上环境封闭潮湿，让普通的流感升级成超强病毒。看着眼前的惨状，两人也是惊出一身冷汗。突然一只手抓住男人的脚，男人慌乱中口罩脱落，就这样感染了病毒。而唯一的幸存者也在半路逃跑，并在一处停车场无意间救下一个小女孩。可他还不知道自己好心办了坏事，女孩很快出现了症状。另一边，女孩的妈妈金医生意识到这种病毒的严重性，并在男人的手机中发现集装箱的视频。消防队火速赶到，对集装箱进行烧毁，但还是晚了一步。城市中被感染的人越来越多，医院瞬间被挤爆。院长向上级汇报，建议立刻封锁城市。官员们却认为是夸大其词，直接否决了提议。之后的短短1天时间里，病毒全面爆发，迅速蔓延到城市的每一个角落，交通陷入瘫痪。高层们终于认识到事态的严重性，为了不让病毒扩散到相邻城市，这才同意封城，同时呼叫救援直升机，优先带着家人逃离了。金医生为了女儿也打算离开，没想到过安检时女儿发生咳嗽，医务人员将她拦了下来，认为女儿可能感染了病毒，将她出城的资格取消，并把他们带到隔离区。